好，还有其他的问题啊，请提出来。法师好，妈妈不大识字，不会念全部的仪轨，只能用台语念皈依佛法僧，称诵35佛，四句偈的忏悔文和回向。那请问这样可以吗？可以，因为你母亲不识字嘛，对不对？他只要能够真正去称诵35佛名，就会有很大的功德。因为称诵每一尊的佛名，就如同这个佛智大师的解释，好，或者像真如老师在《无怨无悔》这本书里边对佛智大师的注解所说的解释讲，那称诵每一尊佛名就是能够忏除那么多罪。那当然呢，你如果能够照这个完整的这个传承的经文跟仪轨，这样子完整的去称诵去拜的话，那当然效果会更好。啊，但是如果说自己现在能力有限制啊，比如说不认识字啊，好，那你只能称诵佛名啊，然后念一下忏悔偈啊，念一下这个皈依啊，我觉得这样搭配在一起，这样念也很好。当然，它效果会比不上你照的完整的仪轨这样去修持这样，但是随着你自己的能力，你肯这样尽力做的话，那反正就是称诵每一尊佛名就有这样的忏罪效果。那何况如果说体力许可的话，那再进一步礼拜就更好了。有的人可能生病，好，或者说肢体有障碍，你不能礼拜的时候，不能真的用你身体礼拜的时候，记得你还是可以累积礼拜的功德。为什么？你可以观想礼拜，你可以用观想的方式去礼拜，观想自己在礼拜。我怎么知道这个事情的呢？也是真如老师教导我们的。因为有的时候，真如老师他也会承担我们弟子啊众生的业障，他有时候也会生病。那真如老师他就跟我们讲过，他也曾经在生病啊，躺在床上没力气的时候呢，那时候他很想礼佛。那他没办法礼佛的时候怎么办呢？他用观想的方式，观想自己在礼佛，观想自己在拜佛。这个呢，其实是有经典根据的。事实上，经典会告诉我们，哈，有的时候呢，如果你的用心把握好的话，甚至观想供养比实物的供养还要更殊胜。观想的供养比实物的供养还要更殊胜。那同样道理，你观想礼拜，有可能会比你实际身体去拜还要殊胜哦。哦，但是一般人可能不太容易这样做到。一般人可能他的观想能力没那么强，他就可能不太容易那么做到。所以我还是劝你说，这个身体好的人，你自己要实际的去拜，而且你有了实际的去拜的经验，你要去观想就会更方便。那这个部分在哪里呢？这个部分其实在《菩提道次第广论》里边有讲哈，它是用供养做例子哈。那供养当然也包括礼拜，也是一种供养哈。在《菩提道次第广论》的109页。他这边讲的比较长一点哈，我简单的直接把它讲成白话解释哈。有一种叫做供养身，好，身体的身，你就是亲自供养到佛的色身哈。那有一种叫供养塔，就是说你供养为佛所建立的这个塔啊、寺庙啊，这叫供养塔。那什么叫现前供养呢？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佛的色身，或者是佛塔、佛的寺，为了供养佛而建的寺院，它就在我们的面前。好，这个时候你这样供养，这个叫现前供养。不现前供养呢，就是说，好，那个佛的色身还有佛塔不在我们面前。好，但是呢，我就为了要供养一切的佛还有一切的佛塔，虽然他没有在我面前，我还是这样供养，这个叫不现前供养。他又讲，比如说现在佛陀已经涅槃了，佛陀既然涅槃，你就是没有真的看到佛的色身，对不对？那个时候你造佛像，你去供养佛像啊，这种也叫做不现前供养。第三种呢，他说，如果你在做现前供养或不现前供养的时候呢，你心里还有这样的认识，什么样的认识呢？此一法性即是一切法性，是故现前供养此二，以及供养其余三世一切诸佛及供十方无边佛塔，此是具供现不现前。意思就是说，还有一种叫做现前跟不现前同时供养。什么叫现前跟不现前同时供养呢？就是说呢，你在供养的时候，你想哦，所有的法性，好，都是相通，一切法的法性，好，都是相通的。好，所谓的法性就是无自性空性的意思啊。那一切法的法性都是相通的，所以呢，我现前供养佛陀的色身，跟现前供养佛陀的佛塔寺庙的时候呢，其实因为所有的法性，一切法的法性都是同样的法性呢，所以呢，我这样子的供养也就等于供养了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十方三世一切无量无边的佛塔，这个叫做同时做了现前供养跟不现前供养，这第三种。所以第一种叫现前供养，第二种叫不现前供养，第三种叫做同时供养、现前供养跟不现前供养。那
经论里边会告诉我们，第一种获得的会获得非常广大的福报，第二种会获得比第一种还要大的福报，第三种会获得比前面两种更大的福报的。好，那这只是举其中一种例子来讲，所以也就跟大家讲说，其实经论里面很多地方有讲，如果你能够善巧的观想供养呢，事实上它的福报可以超过你用食物的供养。所以同样的道理，你能够善巧的观想供养的时候，它的福报也可以超过你亲自用身去礼拜。好，但是这边我要强调的是善巧的观想供养。好，那一般人可能没办法在这方面做得很好，所以我说你啊，你身体有毛病的时候，你没办法亲自用你的身去礼拜的时候呢，好，那你用观想供养的方式至少比你不能拜佛要好很多这样。如果说你更能够善巧的观想供养的话，事实上你的观想供养拜佛的功德有可能超过你直接用身体去拜佛的功德。那当然如果你有直接用身体去拜佛的功德，这样经验累积久的话，你要观想供养，我相信就会说一定会更善巧，好，更容易做好这样。它会有这样一个特征。好好，还有一点时间，还有其他的问题吗？请问法师如果福友在拜三十五佛忏的时候他们皈依的心不是很强，那在称颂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的时候要如何作揖比较好？可能旁边要有他的朋友帮他吧，或者是要劝这个福友要慢慢稍微去读一下佛陀说的经典，了解一下佛陀的功德、菩萨的功德、正法的功德、僧宝的功德。比如说这个对于佛菩萨啊，对于三宝啊，好，造一点点善业会感得绝大绝大的这个福报，造一点点恶业会感得绝大绝大的苦果。好，那类似这样子的业果公案啊，类似这样子宣说这个三宝功德的这种经典啊，那或者是劝这个佛友自己要看一下，或者是旁边懂的人有学过的人跟他说一些。好，其实这是难免的。就像师父上任下场老和尚，他在这个解释菩提道次第广论的听闻轨理，就是如何听法的这个道理的时候呢，师父也有讲过，因为我们平常说听法之前要思维闻法的胜利嘛，思维听法的胜利嘛，师父说这个一定要思维的。好，那当然你思维听法有哪些好处，也是从你听来的内涵来思维啊，因为我们平常我们根本不学习的话，我们也不会知道听法有哪些好处。所以你透过亲近师长，听到了师长讲的这些正确的内涵，师长会告诉我们听法有哪些好处，根据经典告诉我们听法有哪些好处。你听来之后，你常常把它放到脑子里思维，这样才能够推动我们的心愿意好好的去听法。师父说，如果你不去特别刻意这样听闻跟思维的话，我们就会觉得我们平常好好的，我干嘛要听法？好，所以那个皈依的心还不恳切的时候呢，就要多去看。多去学，多去读，多去听师长三宝的功德，多去思维师长三宝的功德，思维到说这样子的礼敬三宝、皈依三宝、皈依师长三宝对自己有什么好处之后呢，就会推动我们好更虔诚的去皈依礼敬师长三宝。好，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就进行到这里。好，那一起做一个回向，大家请合掌。回向的时候也是一个很大的善业，回向的时候也是一个很大的善业，所以很认真做的话呢，就会让我们听法学习的功德增长无尽好像这个经典上面有这样讲，然后真如老师也有说过，那就好像一滴水，我们原来造的善业像一滴水，这滴水滴到大海之后呢，那整个大海都有这滴水的成分。就换句话讲，就是透过回向尤其是回向无上菩提呢，会让我们所做的善业呢不断的增长，增长到无穷无尽乃至于到成佛，那透过回向就有这种效果。 好，我们一起做回向。愿此殊胜功德回向法界有情，尽除一切罪障，共成无上菩提。好，谢谢大家。